它是可以汇一级给他们的。比方说我自己很常上戴的这个眉，然后或者是像今晚哪里有问题这样的节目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不是明星，可是我跟他的节目有关系。什么关系？就是他需要他的观众需要了解新的资讯，那刚好我会，就这样子。其实，在每一个我想很多人对媒体有一个迷思，就是说，哎，是不是要塞红包啊？要给多少钱我才能上新闻呢？或者是一则新闻买要那个费用是什么？很多人问我们会这样问，但是我通常不告诉人家的，因为我也不知道，我从来不付钱做新闻，因为付费的新闻它就是叫做自录或业配，它做起来就很像是买的。你会发现，你现在打开电视机，很多新闻一看，哎，感觉上就很广告，有没有？那大概八成是自录的。但是我们用议题去跟记者换来的那个播出，其实它是比较真实的。纵使你有一点自录，但是其实你还是在讲一个事件。只要它是对普罗大众都有帮助的事情，基本上它就是可以成为一个新闻。所以我们来讲，我跟大陆这个没什么关系。其实我没有认识任何电视台的人脉，但是我跟他唯一的关系就是我知道你的收视群一定是大学生。如果在座各位朋友们，你们的产品是要卖给大学生的，哎，那么你可以想的就是我现在在做的事情对大学生的帮助是什么。比方说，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张老板卖的快木的陶笛，如果有一个年轻的乐团，他使用了张先生的这个产品，然后组织了一个小型的音乐的那个聚会，或者是一个怎么样的事件，哎，他就有可能变成是它里面的议题哦，因为老东西跟新的年轻人做结合，那这个事件可以变成一个议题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对节目来说，我有一个有趣的议题。你要不要听看看？不听就拉倒，但听了你可能可以做一条不一样的节目。我们通常跟电视台沟通的角度都是，我没有求你，我是在帮你，因为这是一个信心的高度。如果当我们自己摆一节，好像要去求记者说啊，拜托你把我保节，那你不看了，因为你其实是很有价值的。就各位的产品，我相信你们都是具备了很好的一个产品的背景，但是我们不需要去好像矮一截的去跟媒体拜托，因为其实我们在做的是一个把讯息沟通给他，计价不卡爪啦，我看到嘛是计价，可是我们需要的就是让好的事情被世界知道，就这样的一个点，其实我们的东西都可以上新闻，然后以及第二点是增加节目的趣味性。我们所谓的关系是，当我在想一个事情的时候，我不是只从我们的角度去想，而是想对方要什么。比如说今天电视台他要的是收视率，他希望他的节目丰富性提高，于是当我们为他着想的时候，你就会知道，哎，我要把我的事件告诉他的时候，能够给他帮什么吗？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讲一个比较近年来一个老东西翻新的一个操作，它叫安源肥皂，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看过？安源肥皂其实在北部已经变成是成品啊，或很多百货公司里面的专柜，它是老东西，但是创新操作一个非常好的个案。那像这样子的人，他们做的就是阿爸阿公走 A 中。那老师傅的手艺，但是到我们这一代，把它做一个创新的包装，变成一个新的议题。那这都是我们让老商品变成是一个时代的新创的一个方法。所以，当我们今天要跟节目沟通，或者是好专题性制度一样哦，我们讲的都是你要想几件事情。大家有看过这个节目吗？今晚哪里有问题？有吗？现在它已经收播了啦，但是早就播了好多年。好，那这个节目其实他常常在讲的就是生活消费啊，或者是有趣的事情。只要你的产品是跟这样的节目其实是有点关系的，或者我看到别人也在上这个节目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去留意哦，就是说，哎，那我是不是也可以上？那我应该要怎么样来联络他呢？其实方法管道很多，第一个打到电视台。然后第二个就是问他说，哎，制作公司什么？大概的中天呐、啊，然后那个康熙来了啊，或者是这些大致上这些节目，全部都是王伟明的节目。对，所以我们可以上网。如果大家比较年长的，假设你们家有一些年轻的朋友，请他们上网找到这样的制作公司，去跟他们联系说，说我们是有好的商品或好的事件，看他愿不愿意跟我们谈一谈。要不然你们以为我猜啊，以为那个这么多节目里面，他哪里来这么多议题啊？还是我们
大家跟他沟通报酬过，对，那这个其实都是这样来的，所以如果。